今天教大家零成本钓莺歌鱼，不用花钱又可以赚钱哟。意外的发现，黑鲷跟石螯最爱的大型福寿螺。哦，整排的哦，整排的哦，中大型哦，黑鲷、石螯最爱的哦。不用，我最喜欢这一种中大型的螺了，这个螺哦比较大颗一点。哦，黑鲷来都一斤起跳来吃啊，石螯也蛮爱吃大螺的，不然市面上买都蛮小颗的，所以它在里面硬找一些比较大一点的，蛮累的。那干脆就捞一些大的当饵料就好啊，小颗就当 SA 打一打。啊，经过2个小时的奋斗了啊，中一只5斤的莺歌。再一只1斤多的黑鲷，哦还在动，新鲜呢。哦，那越大颗螺，像这螺有没有这么大颗，才能中比较大只的莺歌或石螯。